清洁的暗暝，拄啊有咱政府公平交易委员会的视察来咧，甲咱宣导，哦，下视察下万春来甲咱宣导公平交易法，先说要甲咱安怎避免交易的陷阱，哦，交易陷阱，要安怎避免？啊，因为是中秋节，所以我有搭配一个资源分类，要安怎回收的宣导。另外，真欢喜有一点仔经费，予大家会当来遮爬油啊比赛、食月饼，啊，搁抢麻糍。我拢是传统的活动，啊，规个社区的乡亲足欢喜来甲遮。会当做这個中秋节有意义的活动，真正是感谢咱乡亲的支持。一个问题吼，咱生活当中哦，有些物件哦，是咱感觉足宝贵啊、足重要的。哦，迄个物件拢袂嫌收少的，什么物件？钱。啊，钱好赚无啊？歹赚，歹赚。哦，钱哦，是大家人拢爱啦吼。人讲有钱不是万能啦，可是无钱呢，万万不能啦吼。啊，因为即摆社会上哦，足济限制啦吼。有当时哦，一个咱接无代无接一通电话尔，夭寿啊，规世人欠长内多的钱，用骗去哦。啊，骗个唔敢讲哦。哦，今仔我的好弟啊，啊我的哄骗500万啊，我敢死个讲讲我哄骗500万吗？哦。钱客无，佮闹鬼死都唔敢讲吼，所以我今日要讲的吼，是讲钱有关系。